从新闻一开始先来看这个各种法律的释宪案和释宪法法庭的这个判决，是引发社会关心。在国民党的立委汪小林在顶一个会期提出修法了后，这个会期又搁提出这个修正草案，想要提悬这大法官判决的这个基础，要为暂时总人数过半同意改做三分之二以上的同意，搁一摆引起这个朝野正会。宪法法庭最近做出废死刑释宪案的解说，各界也真关注国会这款法案的释宪进度。也那国民党立委洪晓玲在立法院新会期，搁再提出宪法诉讼法修正草案，加目前大法官现有的总额三分之二以上参与评议，现有总额过半数同意，做出判决的规定，提悬到爱三分之二以上的同意。以现在只有二分之一的大法官做成决议就可以去推翻一个法律条文的话，那么我们认为这样的严谨度是不够的。拉高大法官的同意门槛，基本上可以就是更具有民主的正当性啊，而不是会有少数的大法官那么就可以做成主导。洪晓玲顶会期就提出宪法诉讼法的修法，命定大法官现有的总额就是15位。那两版的修正草案拢顺利三读通过，代表未来宪法法庭至少要有10位以上的大法官参与评议，而且要有7位以上同意，才能做出释宪的判决和暂时处分的裁定。因为有7位大法官任期10月31日就届满。总统府进行提名的7位人选，由原等待立法院行使同意权，那阵拢予封杀，等于是剩的8名大法官暂时无法度进行审理。当然，宪法法庭是停摆嘛，那整个宪政制度破坏嘛，这个是一个非常不可取的。我奉劝国民党要回复到一个社会民意上面来看待，不要凡事难易多争，做报复性的行为。民进党团总调郭建平呼吁国民党团卖政治操作，指出若予宪法法庭停止，这是破坏台湾宪政制度，未得到民意的支持。国民党团是强调讲，洪晓玲委员的提案将会得做优先的法案，搁等待党团大会进一步的讨论甲确认。记者综合报道。